这么丑的妆是想吓人吗？这是美妆，你不觉得很美吗？你是人吗？当然是啊，不信的话摸摸看。怎么样？ 肯定不是人，你把自己的妆画的这么丑，可是这支笔倒是挺好看的。丑？你敢来试试吗？来吧，我看。 怎么什么都没有呢？现在我能看到的怪，你也看得到。你到底是什么东西？我。 叫柳叶熙，现在虚拟偶像都卷成这样了吗？柳叶熙出道即巅峰，一条视频涨粉百万，精致魅惑的妆容也是和美妆博主抢饭碗的程度。哎呀，发张怼脸自拍直接走红网络，陈伟霆、郑阳清纷纷合照，国际大牌也是上门求合作。零，国内首个参加选秀的国风虚拟 KOL， 长相很有东方韵味，绝不愧塌房的女爱豆，突然有点心动了呢。 来自元宇宙的神秘力量，你被哪股吸引了？好家伙，你来拍抖音吧，我不玩了。等等，cosplay 不是我的强项吗？嗯，哇，这么丑的妆，这想吓人吗？这是美妆，你不觉得很美吗？叫柳叶熙。 哇，这么丑的妆，真想吓人吗？这是美妆，你不觉得很美吗？这次卷到我的不是真颜的美妆博主，当天晚上就开始有仿妆，第二天这仿妆就上热门了，哪儿的第三天这画画博主跟那个做特效的，马上就出来了，整个一个就是不让人活的大动作。咱现在出去已经属于末班车了，抓紧看吧！哇，这么丑的妆，真想吓人吗？这是美妆，你不觉得很美吗？昨天晚上我看了一晚上的那个柳叶熙，我就在想，我已经很久没有仿妆了，我是不是应该出出手了？ 但是我看了一下他们，他们都仿得好像啊，我就紧张了，很紧张啊，我就害怕我自己不行啊。哇，这么丑的妆，真想吓人吗？这是美妆，你不觉得很美吗？我叫柳叶熙。你在这里画这么丑的妆，真想吓人吗？丑？你敢来试试？ 美妆界现在内卷已经这么严重了吗？连 AI 都来给我们抢饭碗了。今天咱就来整一个柳叶熙仿妆，都给我卷起来！我叫柳叶熙。
你在这里化这么丑的妆，竟然吓人吗？丑？你敢来试试吗？怎么抖音上的美女一瞬间都改名换姓了？救命！我的抖音被这个女人包围了，各位美女都画她呢，我也画，四舍五入我也是美女。化这么丑的妆，这样吓人吗？这是美妆，你不觉得很美吗？你到底是什么东西？我叫柳叶熙。什么东西？我叫柳叶熙。大家都刷到柳叶熙小姐的这个视频了吧？居然有人说我有点神似啊！所谓了吧，就给我的勇气点个赞吧。在这里化这么丑的妆，竟然吓人吗？丑？你敢来试试吗？现在我能看到的怪，你也看得到。你在这里化这么丑的妆，是想吓人吗？丑？你敢来试试吗？我叫柳叶熙。本来想装着没看到的，但是听说咱美妆博主要被卷了。所以就现在马上就化一个仿妆。在这里化这么丑的妆，这样吓人吗？丑？你敢来试试吗？现在我能看到的怪，你也看得到。好好看，我也要拍。你在这里化这么丑的妆，是想吓人吗？这是美妆，你不觉得很帅吗？我叫柳叶熙。化这么丑的妆，是想吓人吗？这是美妆。你不觉得很美吗？现在美妆博主内卷这么严重了吗？连虚拟人都要来和我们抢饭碗。今天这个才艺展示高低得给他安排上。你在这里化这么丑的妆，是想吓人吗？丑？你敢来试试吗？我叫柳叶熙。我叫柳叶熙。你在这里化这么丑的妆，是想吓人吗？丑？你敢来试试吗？我叫柳叶熙。丑？你敢来试试吗？现在我能看到的怪，你也看得到。我叫柳叶熙。你在这里化这么丑的妆，是想吓人吗？丑？你敢来试试吗？现在我能看到的怪，你也看得到。这么丑的妆，是想吓人吗？这是美妆，你不觉得很美吗？化这么丑的妆，是想吓人吗？这是美妆，你不觉得很美吗？